接下来呢，我们来制作这个灯泡的程式码。好，首先呢，在这里有两件事情我们要注意。第一件事情呢，就是当绿旗被点一下的时候，它是呈现这个暗的这个造型。好，那但是呢，当我们的这个玩家按下这个 Pickleball 的按钮的时候，就会对这个灯泡的这个亮跟暗好进行控制。好，首先我们先来看第一个部分，就是当绿旗被点一下的时候，我们基本上呈现的是这个切换到这个亮好暗，好切换到暗这个造型。好，这是第一个。好，那第二个部分呢，我们的玩家呢会按下 Pickleball 好的按钮来做这个控制。好，所以在这边呢，请各位同学，我们在这边点选资料的地方制作一个变数。好，这个变数呢叫做按钮。那在这里一样的，就是当绿旗被点一下的时候，我们要做一个重复侦测的一个动作。好，在这边呢，我们要将这个按钮呢设定成为Pickleball 的这个 button 的值。好，这是第二个部分。好，那第三个部分呢，就是玩家利用这个按钮来控制这一个灯泡。好，那在这边一样，就是当绿旗被点一下的时候，好，我们在这边一样也要做重复执行。好，那在这里的话，我们就需要去侦测玩家是否按下按钮。好，在这边的话呢，我们就选这个如果就。好，那如果玩家按下按钮的时候，好，那在这边的话，各位同学看到。好，我们的按钮的值呢，就会等于好零。所以呢，当玩家呢按下这个按钮的时候，那我们的这个外观上面的造型呢，就切换到下一个造型。好，所以呢，如果他之前的那个造型，是亮，它就切成暗，暗的会切成亮，好，类似像这样。好，那这里的话，各位同学，我们还要需要加一个程式码去做控制。好，因为我们按下等于零的时候，我们就切换到下一个造型。但是呢，有的时候我们的按钮会按很久，那程式如果没有再加这一段程式码，它会一直去检查。好，所以呢就会发觉这个灯泡呢会一直按亮按亮的。好，那这可能不是我们想要的。好，那其实我们是这个样子，就是当它按下去之后，我们要等它放开之后才去做重复侦测。所以这边呢，我们要做一个等待。好，我们需要等待这个玩家就是说放开了，也就是不按下按钮的时候。好，从这个之后呢，我们再去做一个检查。好，那到这边呢，基本上呢程式就撰写的差不多了。但是呢，在这边呢，我们还要再做一个变数去控制因为最主要我们的灯泡会跟我们的这个背景有一些互动的关系。好，所以在这边呢，我们就再多制作一个变数叫灯泡。好，那这个灯泡最主要的功能就是储存我们到底现在是属于哪一个造型。好，在这边的话，各位同学看一下就是当绿旗被点一下的时候呢，我们就先设这个灯泡的这一个值为零。好，所以零的时候是暗。好，但是呢，如果呢，这个玩家按下按钮的时候，好，我们就让它的值改变一。好，那等一下呢，我们可以用这些值呢来协助我们呈现正确的一个背景值。